要被割下来。老板，参谋，参谋到这里。哦呀！呀，什么鱼这么重？大黑鲷，大黑鲷！哎呦，我这苦命的娃呀，苍娃也在那一边。也是到家伙了。啊！呀！靠近靠近，不塞死！这一条蓝尾厉害了。幸亏挂在嘴边，否则的话被它割线了嘛。哇、看见没？